他有着不输娱乐明星的颜值，有着世界顶尖的竞技水准，更有着一颗坚韧不拔、强风吹拂的心。他就是一众年轻跑者的偶像大破节。3月，东京马拉松如期而至，在38公里处，大破节出现了岔气，他按着侧腹调整，忍痛跑到最后，最终大破节怒吼着挥动右拳，以2小时05分29秒再次刷新了日本马拉松纪录，并成功拿下奥运门票。2021年东京奥运会马拉松项目比赛中，大破节以2小时10分41秒的成绩取得第6名，创造了日本马拉松在奥运会上的最佳成绩。随后正式退役。面对质疑，他说：“一天只有24个小时，我根本没时间在意别人的看法。”眼界长远的他开始了属于他的另一条路，那就是改变日本甚至是亚洲的跑步格局，向永远